龙哥，这苗怎么样？苗处理好。咱家苗今年处理挺好，是不是干了？干了，浇又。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，和龙哥又来浇床来了。我家这稻床2、3天就得浇一次，要不浇它就见旱。你浇吧，我给你拽管子去。那个膜是哪天拿家去吧，现在不用了。北头多浇点儿。这个发白的是咋回事啊？白的就是先期粮它没处好那个膜接晚了，白芽子没缓过来这个。那是没缓过来呀。快，这2天就缓了。好几个地方都白呢。那少呢，他们白芽别多了都。咱家这稻床2、3天就得浇一次。你二哥昨天说他家那个1个礼拜都不用浇。苗长慢。他说他家的苗没有咱家苗好，还没出齐呢。我说我家都出齐了，他就是得经常浇水。人家是他这苗就好，他说36苗，一个苗12个苗。这苗一浇完是真新鲜呐。这个大棚啊，咱俩得好好经管呐。现在最主要的就是把苗经管好了。今天上该买药呢，生根粉。对，生根粉今天早点打，它盘好根就好了。管理稻苗就跟经管小孩似的，就得有耐心。这会儿还有点顶盖子。顶盖那个，给多吃，给土块给多浇点水吧，就下去了。床浇完了。通风，用这个袋子给这个边上挡上点，省着往里进风。也挺沉的。有多沉？100多斤呢。二哥，你家这肥都是拌好的啊？这拌好省事儿了。拌好省事儿。这加满了能养多少地啊？加满了能养1场地。1场地啊？还是搁这车养的快，这么搁车养人轻轻的。这龙哥，这搁称腰一下啊？对，腰一下行，腰一下能准成点儿。2那个啥，我看了那60正好1场0点，就算1场地。这3池子的322斤。310，那你那剩那些肥呢？这婆婆丁也不水灵啊。就这色儿的吧，不整这么大根儿的，我俩摘不得？行，挖完我俩上车摘。可是不小。挖点婆婆丁，中午又来个下酒菜。这还是婆婆丁挖的时候瞅着不怎么好，那摘完了也挺好，是吧？够吃一顿了，又是一个下酒菜。回家泡挖点葱，上蘸点鸡蛋酱。对，纯野生的。开江鱼、山蟠头，跟那些够了吧？够了。就这些了。这山蟠头可不小啊。我先挑吧。还都活着呢。二嫂，我把小鸡炖出来，你鲫鱼吧。行。小鸡儿一会儿放粉条啊。
我这过来你来几个给你家你都闹死了，完了的。二嫂啊，小鸡儿先炖一个开吧，再上半条。啊看小鸡儿不烂乎。啊！粉条下锅了啊。二嫂，你去给你拿点。拿豆包去呗。啊，你拿豆包，拿点蒜。搁这锅整点豆包。别往里倒啊，这里有面子。二嫂说的，这焖点饭。我们这有，他说还有豆包，我说那别焖饭了，整点豆包呗。行，他多爱吃。现在咱们干活吃点粘豆包还常饿呢。对，这冰柜还整的嘛。啊，都不整成啥咋？行，整完吃啥也好。那往南吹就好了。炖鱼了啊！炖吧。这有三泡子可是真好啊。坐那吃啥子？好几天没喝了。喝点吧，好几天。不来一杯子，啊，来半杯就行。坐着吃吧，都能坐下，都坐着吃。哎，我小一会儿把盒子板给挡上，这么大事儿，我和那儿一样到这儿，一样，这甩太狠了。松松的。吃个粘豆包。嗯。现在一般人家都没有粘豆包了。看我这样，我就我这个婆婆丁，啊，挖的时候瞅着可不好了，你看摘完了挺好。他真有。你看这小妹那什么，就那个叫野生鱼哈，吃个鱼。吃那点儿那个是吧？没有，没有点儿。大嫂加这3汤都吃，纯野生的。那天我俩给坚持收到，这鱼吃的可香了。掏鸟手要那个，全吃带点儿的都，胖子不那白鱼了，那是不纯玩意儿。前吃吧，这鱼不香，跟那柳根似的。前点是不是累挺了？长不大，就这么长。还行啊。虽然现在可经典了。累的不爱吱声了。全是那玩意儿。不好搓，那学完了。你俩喝点不行吗？你们仨。关键我不能喝呀，大嫂子前点喝吧。弄2锅子完了，别撵胖子。快递呢。那你还撵谁干什么？你啥人手艺？我有快递。你锅子。今天到。我那是今天到。得3年以后吧。你去手艺我再拿回来。你几个？2个。我仨。我拿塑料袋子去。哎，你没撒吗？很红呀你。撒没有我这，那怎么活？还能撒那些吗？这老觉大姐打回来是吃没鸡，撒10斤，鱼两瓜没吃。 10斤。不是摘大葱去了。哪儿啊？那我去生摘子了也是。强婶儿，我二嫂炖的是老母鸡。呐，我吃的挺香。那老母鸡吃的可香了。那这下蛋鸡杀了，太瞎了。这不是我二哥家干活吗？先把下蛋鸡也杀了。今儿这玩意儿怪累挺的，杀鸡吃。下蛋。大哥，我们这吃辣椒吧，来，这辣椒来了，来。辣椒我夹的，来吧，你别吃辣椒，看辣椒。咱得说一米高辣椒的，你吃吧。没看啥皇上盛辣椒吗？这毛都整合，还得越弄姜。别问我吃吗？辣椒不辣，好吃不辣。就我们家更辣椒不好，那个往高辣椒。